Hello，大家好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志哥，还在有点咳嗽。然后反正跟各位讲，就是报告游戏钻石量跟进度，继续又要报告时间啦。然后我们先从邦迪二开始，总共钻石量是510啊，我是10颗放在仓库啊，对，先放着不要动。然后现在总共是500，如果没有算那个礼物库的话，大概是礼物盒那边的话，如果是有加礼物盒是510，然后没有加礼物盒是500，然后下一个那个万千的话就是70，刚好今天70，然后再就是那个什么意志39放在仓库，希望鲁夫崛起顺便给他打。我跟你讲，他找鲁夫崛起顺便打，我立马抽，好不好？跟各位讲啊，我说过啊，如果让我一发入魂，如果抽觉醒的话要中鲁夫，我绝对会把他烧觉醒，好不好？我现在金魂够啦、金魂还不够啊，才差50啊，不过也快接近了，好不好？好，然后再来是那个，如果呃哦，如果没有中的话就没关系，有碎片也好，刚好750，然后以后有时间再冲五副，然后接下来下一个目标就是杰克，我有讲过。好，再来是意志完了嘛，万千，然后邦迪亚都完了嘛，鲨鱼现在135，因为不是之前有粉丝讲说那个就是叫我推荐那几只，所以基本上我钻石就是继续存这个，然后这里期间有时间就会玩，好不好？不好意思，有点咳嗽，不好手，然后还有什么？我想一下哦，诶、一拳现在黑券7张啊，快8张了，因为那个对你们知道，一个月的时候，新一个月开始的时候都会有那个2张黑券，但是你要集满那个就是9宫格，类似9宫格那样的，还有强者4张，然后卓越没有，然后专属我忘记看几张了，反正专属至少从大水那时候抽完就开始存了啦。专属大嘴抽完，我记得好像有20张，那没意外大概如果那几天都没有送的话，大概也21吧。因为今天好像因为今天那个龙卷专属出来了，我觉得专属你今天还是要保啦，专属没保你会哭死，因为你光是集碎片，好，就算它只有50个碎片而已，你会急到疯掉。好，还要说，嗯，好像啊，好像这样而已，不好意思各位。好，好，准备来报告游戏进度。这是目标啦，我们再讲目标，然后等下再讲那个游戏要打什么，好不好？要录的啦。好，一样帮低啊，就是一样的鬼锁嘛。我跟各位讲了，上次影片刚才有传的，就是鬼锁啊。我继续存钻呐，存多点。我不要看好只有500，我剩下的钻我会拿去抽美银。我这个都不中，我就是一定要，我还要越存越多，希望能中鬼锁，好不好？就看官方了。我当然希望官方这次不要让我白嫖。当时鬼手出来，要是我跟各位讲，要是我当时我没有抽超乳，因为我不知道超乳下一个就是鬼手那这么衰的，然后结果下一个真的是鬼手，然后鬼手那时候好像总共加起来，我好像抽了200多钻吧，应该是总共来说抽4次还是5次而已。杰克我记得当时出来好像 IED 啊，那时候出来好像我不知道多少钻，只是说抽了很多啦。好，再来是什么？我看一下哦，反正就是当第二就是越继续存钻啦，存越多越好啦。啊，存多少我们就抽多少，好不好？我是希望能存一个保底价格，750至少还可以保一只角色传奇角，但是我不知道现在传奇角有谁啊，所以这样也是一个好处啦。就是如果有这种鬼锁，还可以加一只传奇角，蛮好的啦。但是我要750，我现在还不够。我不知道鬼锁什么时候出来，希望再晚一点点，至少嗯、联盟赛季结束吧，这是16号的，因为我现在如果等赛季结束，至少我觉得我加起来至少可以抽个，因为500嘛，10抽而已吧，13左右吧，我猜呀，15是750啊，所以对我再想一下好了。
还有什么？哦，好像差不多现在吧。然后下一个讲什么？一拳哦，不是一拳，好像是万千哦。嗯还万千就是我刚才切声音好像很小声哦。反正万千就是那个，我现在70吧，就继续存啊，等第二弹鲁夫复刻，应该等第二弹鲁夫，希望啊，小等中鲁夫，好不好？就这样，好，下一个，呃，进度我每天都有在讲啊，那个游戏那个都有在弄啊，到时候我再讲。好，然后再说意志就不用讲了，这个就跳过，我刚才就有讲完了，很短的、其实那个没什么要录的，那个角色，如果是角色的话，顶多就有时间再录啊，因为角色也快没了，那个没什么录的那么多。好吧，下一个一拳，好像是一拳吧，好像鲨鱼先，鲨鱼就对吧？我说过这一拜就录嘛。我记得海怪录完了嘛，然后那只漩涡鲨，这我好像没剩几只鲨鱼了因为我还有几只没解锁，好这几天我会想办法再玩，不然我再没办法解锁给大家看。好，再来就是一拳啊，不用说啊，一拳下个就是超核心啊，我是希望啊，如果因为我朋友他讲说是波罗斯啊，如果 UR 的，如果我真的存得到，但是波罗斯要是他是超能，我就不打算抽他。第一个。有两个原因，第一个，我已经英雄跟怪人都已经是超能了。我是觉得，如果他像驱动那样的话，就是4个的吧，触发那样的话，我想一下哦，3个超能好像是可以，好像是可以啊，因为格斗、武装、科技跟超能嘛。如果是6只角色3只一样的话，算一下哦，好像是可以。格斗的话我到时候再想看看，好不好？到时候再想看看。好了，再讲目标，这几天要录的，好，这是下次的，好不好？当第二单人的话，这几天再录。我跟各位讲嘛，先跟各位讲，就是到时候传一眼的时候还是什么小事，这是现在的钻石一样，你们到时候去看啊，你们只要记得我多少赚就是多少赚啊，你们我先跟各位讲，以后帮低啊，就是嗯，最后几只单呢，我已经录好了，所以找时间传上去就好。然后你们只要以后看到，以后你们看到我多少赚多少赚的，不会再有冲突了，好不好？一天一天更新，你会知道我有多少赚的，好不好？就是现在我单人好像还有4个吧，还在相簿里面，还是5个。然后反正之后我传上去，那几个都是原本有钻石，原本都是钻石，只有那个鹰眼，只有那个鹰眼是我那时候原本的钻，就是因为那时候鹰眼我突然忘记没有录到，所以又重录了，所以就到时候你们看到鹰眼怎么钻石量怎么差那么多，下支影片差那么多，就是那时候忘记录鹰眼，补上去就对了。然后就是鹰眼后面那2只录完，好记得下一只好像是卡古，然后卡古那时候就是以我们现在钻石量为准。好，接下来就是万千就是纯钻啊，看要抽谁，因为我不知道下一个活动是谁，因为就是鲁夫啦，主线那些什么的就之后再说，然后风暴嘛继续打嘛，今天我想一下45关，别再搞错了，然后等下晚上46关继续，然后这礼拜 EX 服装是那个鲁夫，很简单啦，各位，因为我是鲁夫有打过巴西的，但是还是有点难度，好不好？有一点难的是那个的，有彩色盾牌那边的，好不好？我们这一关继续鲁夫，然后下一关好像是那个麦哲文，就有点麻烦了。麦哲我再试试看啦，各位，我这几天我自己去打看可不可以打赢8仙，如果可以的话，我们就继续，我们就一样打麦哲文，好不好？只是鲁夫先玩，然后1个礼拜再打看看，好。然后再是那个意志就没什么就抽卡就好了。然后角色走的时间再录，好不好？因为角色快没了，我想要省一点点。因为我说过8月不会很长出片，但是现在是因为那个有免费抽，那个一定要出。然后之后再看时间，我可能就是会很少出片因为我报告时间也快到，你们已经想说哦2个月很快，2个月过很慢，其实是过很快的。我也知道你们暑假很多人想要去玩还是怎么样的，然后之后开学就一定会对，好，再来是那个鲨鱼，就纯赚啊，然后就玩一下啦，就这样好不好？
因为鲨鱼也是对要花一点时间的游戏。我那时候我礼拜六去看医生的时候，其实那时候因为我的手机是那怎么讲，它是到医院下面没有网络，然后还好鲨鱼我可以玩，因为只要你没有网络的你只要有下载那种不用网络的游戏，基本上你都可以玩的。好，再来是什么？一拳就讲过嘛，就等那个 UR 核心看看是怎么样安排。反正我下一个不管，如果就算是博尔斯不抽，我还是要等核心，因为不然我这样多不平均啊。希望来换个科技啊，不然武装的核心也好啊。目前武装的核心就是僵尸啊，然后科技就是驱动铜地啊，超能的核心是那个龙卷好像没有，大眼，还有 SR 的那个谁文少女啊，科技还有杰洛斯啊，然后格斗的话，我记得有那个崩普，然后这是我印象的啦啊，超能还有那个章鱼啊，格斗崩普，然后甜美，然后还有什么？好像就没有吧，就大概这些我记得的啊，我用过的。好，现在吧，这影片到这为止，希望影片可以在底下留言，然后按赞加订阅，好不好？好，记得按小铃铛。好，先这样吧，各位。然后这几天安排就这样继续进行，先这样吧，大家拜拜。